旅居台中市的布农族人，趁着休息的空档，带着一家大小来到大肚山区，大人们烤肉聊天，小孩子也玩成一块，借此来加深彼此的认识，凝聚族人之间的情感。大家来到这里，就像回到自己的部落、自己的家乡。哦，因为我们都是旅居在都市的布农族原住民，那所以呢，我们协会是希望说，我们可以在都市地区，然后在一个很大的空地，然后可以营造出像在部落的生活感觉。我们在这边可以烤肉，可以一起做一个聚会的场所，让我们有这样的一个聚集哈。为了就是让这些我们台中市的一些族群哦，可以能够融洽在这个美好的一个环境，因为这个环境真的是让我们感觉到会有那种部落的一个感觉。虽然爸爸父亲节已过了几天，协会还是借着办理感恩爸爸的活动来举办聚会，同时也举办义剪、按摩甚至修容的服务，来犒赏平日辛苦的父亲，让族人感到虽然身在都会区，但还是能看见部落守望相助的精神。就是要这样的聚在一起，才有那个感受到部落的那种温柔啊。对，那因为今天这个活动是非常难得。对，那就是希望说可以借这个活动来认识更多的原乡的一些前辈，甚至是学生这样子。虽然远离家乡，但族人心里仍牵系着对部落的情感，而这一小块基地也成为族人聚在一起一解乡愁的地方。记者 NO 台中市采访报道。